我们今天准备做一些萝卜皮，现在准备材料。萝卜必不可少的，把这皮洗干净，因为我们今天用到的就是这个萝卜皮。这萝卜很干净的。嗯，其实萝卜的营养都在皮里面了，很多朋友都不知道这萝卜皮还能吃。其实萝卜皮卖的挺贵的，萝卜皮开胃，每次做我们都吃的精光光。萝卜皮就是脆，非常脆哦。嗯，我来切还是你来切？你切吧，你刚刚好。我试一下，很久没切了。真的断了一整块。厚一点点没关系吧？稍微厚一点点是吧？嗯。一个萝卜才能切出这么一点点皮。盘子扔在这里啊。好的。我们在做萝卜皮呀，你喜欢吃吗？哎呀，帮我洗一下可以吗？帮我拿到里面洗一下，里面，谢谢。不客气。洗好了。哟，谢谢宝贝。好棒，你好棒。你喜欢吃萝卜皮吗？喜欢呀。我们现在用盐把这萝卜皮腌制半个小时，去一下这个萝卜的辣味。好像血一样。真的白白的是吧？对。来，你看，你看姑姑啊，挥挥挥，好不好玩？好玩。嗯，我们用盐把这个萝卜腌制半个小时之后，还要用水把这盐洗掉，不然就太咸了。我们把这大葱切两半就可以了，洋葱我们切成片备用，而这个芹菜也给它切成小节。我们现在用这个玻璃坛来调这个腌制萝卜皮的料汁。首先是这个米醋，我们用的是原浆大米醋。肯定会有朋友问秋子这个比例是多少呢？其实具体的比例呢，我也没有去算过，凭感觉吧。经常做就能够把控好这个比例。然后倒入这个是味极鲜，味极鲜和醋的比例是1:2。然后再倒入大量的生抽，然后很关键的一步，倒入小米椒和这个小米椒的汁。如果大家不是吃的很辣的话，可以少放一些小米椒，放入花椒。我们现在把腌制好的萝卜皮倒入清水，把盐冲洗干净，不能太咸了。把切好的米椒放入萝卜皮里面，芹菜、洋葱还有大葱，把它搅拌均匀，现在可以装到坛子里面了。就用我刚刚洗干净的小手吧。哎呀，我泡好了，看看。我去翻萝卜吃。
哎，也有一坛嘞，对吧？对呀、啊，刚刚好，刚好四个萝卜，才能泡一坛，加配料一起。还有，你吃什么？酸萝卜。哦，我的天！可以用这筷子吗？好了。我们的萝卜皮就做好了，这个萝卜皮现在还不能吃，我们得泡上一到两天，或者是放在冰箱里面冷藏24个小时才能够吃哦。所以说我们冰箱肯定装不下这么大的坛子，我们就把它放在阴凉的地方吧。很简单的萝卜皮的做法，大家学会了吗？这期我们的视频就到这里哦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妈呀，帮我收拾东西。妈呀，不摇。在做什么？